体检后不敢看体检报告，马上立健身 flag， 我太难了。入学体检，入职体检，秋季企业体检，体检季的到来，不少90后表示比体检更难得是看体检报告，于是干脆就不去体检，或者分分钟立一个健身 flag。 胆大的看完撸串，胆小的赶紧买个医疗保险重疾险，每天2点睡，吃外卖，自己身体咋样心里没点数吗？